Buzz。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！咦，嘿嘿，哎，哪里来的烟？失火灾警报声，公寓失火了！着火了，怎么办啊？不要怕，先打电话给消防员。快找一找安全出口在哪里！在那里！着火了，怎么办？别怕。不要躲在衣柜等角落。快找一找安全出口在哪里？在那里！着火了！着火了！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不要慌张。拿湿毛巾捂住嘴巴鼻子。快找一找安全出口在哪里！在那里！别怕，快跟我走！我们去坐电梯吧。千万不要乘坐电梯，快找一找安全出口在哪里！啊！大火扑灭了！太好了！你们有没有人受伤呢？兔依依受伤了。
哇，好了，只是一点小伤，很快就好了。啊，谢谢你！你们今天都做得很棒。失火的时候不要害怕，不要慌张。离开时要走安全出口。哈哈，你们说的太对了。你们来得好早啊，快进来！我们现在就开始准备烧烤吧。洗蔬菜就交给我吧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吃，好吃！好好吃啊！好吃，好吃！哇，什么味道？好香啊！哎，好像是有人在烧烤呢。你们看，是喷火龙。喷火龙好像想吃烧烤。我们拿一些给他吃吧。喷火龙，给你吃烧烤。谢谢。好辣呀！糟糕，我一吃辣椒就会喷火。别担心，我帮你们把火吹灭。怎么火越吹越大了？不好了，着火了！我们快跑到屋里去。别担心，我这就去打消防报警电话。你好，这里是消防局。喂，不好了，我家着火了！我家在奇妙小镇5号，快点来救我们呀！别害怕，我们马上就出发。琪琪，奇妙小镇有一户居民着火了，你们马上去救援。收到，我们马上行动。消防员怎么还不来啊？下面也着火了，我们下不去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员，快救救我们！我们在这里。
要继续灭火。火终于都扑灭了，任务完成！直升机，请马上来接我吧。好了，大家这下都安全了。你们没事，真是太好了，都怪我太不小心了。喷火龙，你以后一定不要再吃辣椒了。大家以后也千万不要在屋子里烧烤。我们请凯蒂医生检查身体吧。我来帮你们检查一下身体。没有问题。你也没有问题。你也很健康。琪琪，你也没有受伤，大家都很幸运，没有受伤。太好了，谢谢医生。我们也要回去喽。再见，再见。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嘿嘿。喂，这里是消防站，我是消防员琪琪。什么？森林着火了？好，我马上就到。消防车，不好了，森林着火了，咱们快去救火吧。好的，快上车。火势好大啊！消防车，咱们赶快行动起来吧。好的。记得戴好消防帽，拿上灭火器，爬上高高的云梯，能扑灭的范围就更大了。我先用大水枪去灭火。树上的大火扑灭了，但是下面还有一些火苗，快下去看看。我得把这些火苗都扑灭。琪琪，我来帮你们了。啊，谢谢你，直升机！太好了，终于把火扑灭了。嘿嘿，消防车，咱们回去吧。好的。嘿。哎呀，刚才用了好多水，水箱没水了，给你添点水。
水箱填满了。嘿嘿，谢谢琪琪。喂，这里是消防站。什么？森林又着火了？我马上就到。这下该把火扑灭了吧？我再去巡逻一下，看看还有没有遗漏的火苗。全都扑灭了。这下应该不会再着火了吧？消防车收队。唉，今天真是累死我了，休息会儿吧。又来电话了。喂？怎么又着火了？为什么森林老是着火呢？肯定是有人故意放火，真是太可恶了！琪琪，快让开！哎呦，小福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慌张啊？我刚才看到一只可怕的大恐龙，它喷出火，把整棵大树都烧着了。什么？原来是喷火龙搞的鬼，难怪森林一直着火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呀？喷火龙会不会把这里都烧了呀？我们叫警车超人破例来帮忙吧。喂，是破例警官吗？喷火龙一直在森林里放火，快来看看吧。好的，我马上就到。我要找到这只捣蛋的喷火龙。喷火龙，原来你藏在这里！你为什么老是恶作剧，在森林里喷火呢？你这多危险啊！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觉得身体很难受，老想咳嗽，结果一不小心就喷火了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啊！你不是故意的。那我们叫妙妙医生来帮你看看吧。喂，妙妙医生，我们这里有个病人需要你来查看一下。好的，我马上就过去。我来啦，是谁生病了？是喷火龙，他老想咳嗽，一咳嗽就喷火。这样啊，我来检查一下。我是小医生，拿着听诊器，放在胸口扑通扑通，心脏扑通跳。我是小医生，拿着听诊器，扑通扑通，让我听听没什么问题。咦，我检查了一下，没发现什么问题呀。可是我一直觉得嗓子好疼啊。这样啊，那我再仔细给你检查一下。接下来让我来检查喉咙吧。我是小医生，拿着牙舌板，张大嘴巴，啊啊啊啊，嘴巴要张大。我是小医生，拿着牙舌板，张大嘴巴，让我看看一切都正常。等等，我发现了，有一根鱼刺卡在你的喉咙里了。难怪我一直觉得喉咙好疼。妙妙医生，快帮我把鱼刺拔出来吧。拔出来了，你们看，就是这根小小的鱼刺，下次吃东西可要小心一点哦。喉咙真的不疼了。太好了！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今天森林应该不会再着火了吧？不会了，不会了。我是一名小消防员，维护城市的消防安全，不怕浓烟，也不怕危险，勇敢就是我的作